好呀。你们知道吗？我这段时间可忙了，我参加了一个环球博物馆之旅，要到世界各个地方去游览他们的博物馆呢。这不，今天呢，我就来到了野兽派之父马蒂斯先生的博物馆啦。哎，听到这里，肯定有小朋友很好奇，野兽派，野兽派是什么呀？平时只听老师说过印象派呀，哎，还有什么波普艺术啥的，还没有听说过野兽派呢。野兽派难道是那种非常非常凶猛的野兽，像是那种会咬人的那一种吗？嘿嘿，野兽派呀，其实指的是画面鲜艳浓重的画作，而且一般都是用直接从颜料馆里挤出来的颜料，不用调色，用奔放的笔法来创造强烈画面效果的一个作品风格。不过为什么要叫做野兽派那么奇怪的名字呢？其实在背后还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小故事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其实这个还要从野兽派的起源开始说起了，就是最开始啊，并没有野兽派这个派系的名字。那野兽派是在什么时候出现的呢？是在1905年，马蒂斯和他的小伙伴办了第一个展览，当时那个展厅的中央放了很多古典雕塑的复制品，其中有一件就是文艺复兴时期雕塑家多纳泰罗的作品，叫做大卫。这个雕塑吧，看上去非常的典雅，很美。然而这些雕塑周围的墙上却挂满了马蒂斯跟他小伙伴红红绿绿的画作。当时有一位杂志的记者路易·沃塞尔也在场，他站在那个被刺目的色彩弄得喧嚷不已的展厅中央，看到这样的场景不由得惊叫起来，多纳泰罗被关在野兽笼里了。马蒂斯一听，觉得也是很有趣了，就说，那好吧，那就把我们的这种画法叫做野兽派吧。这个呢，就是野兽派的一个来历。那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这位艺术家马蒂斯先生，就是野兽派的创始人亨利·马蒂斯，法国著名画家，野兽派的创始人和主要代表人物，也是一位雕塑家、版画家。他以使用鲜明大胆的色彩而著名。21岁时的一场意外令马蒂斯的绘画热情一发不可收拾，偶然的机缘成为他一生的转折点。面前这个看上去有点酷酷的人就是马蒂斯先生了。这一次我在他的博物馆里可发现了不少好看的宝藏呢。我们面前的这一些呢，哎，就是我在博物馆里看到的最喜欢的作品啦，有开着的窗户啊，红色的和谐，还有非常特别的带着绿色条纹的马蒂斯夫人像，最后是一个看上去啊非常好玩的剪纸作品蜗牛。而且呢，我通过观察这几幅作品，我发现马蒂斯先生的一个绘画风格非常的特别呢。他的一个颜色呢非常的鲜艳刺激，而且他的笔触啊也是非常随意粗犷了，并且在他的作品里面呢并没有很强的立体感，他弱化了一个空间的感觉。比如说以开着的窗户为例子，这一扇打开的窗户呢，其实敞开的就是一种心境，观者的目光由室内转向室外，有一种豁然开朗的感觉。他的笔触有很强的自我表现力，甚至还出现了一些抽象色彩的迹象，画面显得很粗糙。但是他因为他注重的不是造型的细致准确，而是刺激浓艳的色彩。不过这在当时的绘画领域来说呢，也可以说是非常非常大胆的一个尝试了，并且呢，他的这些特征通过和其他画家作品对比就显得更加强烈了。比如同样是室内的场景，马蒂斯的作品大面积使用单色，比梵高的作品看上去更平面化，而且更有装饰感。马蒂斯的作品和高更放在一起呢，他又比高更的笔触啊更加的粗野狂放。哇，这样子一看还真的很具有野兽派的风范呢。那接下来呢，我会大家仔细讲解一下其中的一幅作品红色的和谐，它可是一幅非常多变的作品。马蒂斯先生在不同的时期分别画了三幅一样内容的作品，画面表达的是一个女佣正在餐桌边忙碌的场景，可是为什么内容一样但好像又有一些不同呢？那这个呀还要从马蒂斯先生1890年去巴黎求学开始说起。当时的巴黎一片混乱，没有一个主流的绘画风格可以指引他，他也不知道自己可以学到什么。
不过呢，这也给了马蒂斯一个机会，他可以想画什么就画什么，喜欢哪个艺术家就去模仿那个艺术家的风格。起初，马蒂斯的绘画风格还是比较写实的，画作比较细腻。后来看到莫奈的作品，觉得印象派好像也不错哎，于是呢，就用这种风格创作了餐桌。不知道小朋友们有没有发现，这个时候呀，马蒂斯先生的风格已经有了一些变化了哟。他由最初灰灰的一个颜色呀，颜色变得更加丰富了，笔触呢也变得更加大胆了。再后来，他看到梵高先生的点彩画《星空》之后，哇塞，学的流动的颜色也很是神奇，所以模仿梵高的点彩画呢，创作了自画像德兰。就这样过了很长的时间，马蒂斯先生啊突然发现，他好像一直都在追随别人的影子，反而弄丢自己了，自己不知道该画什么，该怎么画了。所以连着好几年，他都非常非常的颓废。直到有一天，他想起他最重要的老师莫罗说过的一句话：同学，你要记住，在艺术上，方法越简单，感觉就越明显。马蒂斯呢，想到这一句话之后啊，觉得茅塞顿开，于是呢，他就开始追寻自己内心真正喜欢的东西，尝试着摒弃复杂的技法，慢慢的，他开始用简单的颜色、线条和构图去创作作品。就像前面提到的三幅作品，内容虽然是一样的，但是啊，给人带来的感觉完全不一样。在最后定稿的红色的和弦当中，作品从右下角到左上角，按照色环红、黄、绿、蓝的顺序来安排画面的色彩。色彩虽然鲜艳，但过度柔和并不会说很刺眼吧，让别人看着很不舒服的感觉。最后呢，呈现出的是一种温馨而宁静的色彩效果。并且呀，有一个人做了一个实验，就是啊，把他的这幅作品当中，不管是去掉冷色调的颜色，还是去掉黑色，又或者说是放大一个冷色，都没有原作的一个画面效果好。其实这都不是偶然，这些都是经过马蒂斯先生精心设计过的。在画面当中，直线进、曲线动两者的结合，使整个画面宁静中带着活泼的感觉。马蒂斯在这幅作品当中运用色彩的冷暖对比、面积的大小对比、黑白运用、线条的曲直对比，使画面看上去非常的和谐。马蒂斯先生的这种风格，慢慢的就出现了独树一帜的野兽派。那个时候呀，野兽派的画家们心中都有一个共同的想法，就是画画一定要表达个人的感受，而不是盲目的模仿自然现象。于是呢，他们经常采用一些大胆的色彩拼图，抛弃立体空间感的描绘。比如在他们的作品当中，色彩用的基本都是纯色，笔触看上去非常的随意。这些作品啊，看上去好像不讲究，但是啊，这些强烈刺激的原色再加上随意的笔触，画面就显得非常有野兽的味道了。那小朋友们看到这里，不知道你们对野兽派有没有更多的了解呢？如果之后大家有在生活中看到漂亮的画作，就可以使出你的火眼金睛，观察一下画作的特征，看看是不是野兽派的作品呢？